是 William， 我们今天又来 live 了。你是？我是 Fancy。OK，So， 大家有没有看过我们之前的那个 Facebook Live？ 我们又来到格朗巴达的这个新的发展项目。Fancy， 我们现在在哪里 ？OK， 我们现在在格朗巴达省灵山。So， 地点我们介绍一下，从 Bukinda 的方向 ，OK， 上 Highway 直直走弯右，呼噜丘本家的方向就是我们这一个发展项目。从布吉的方向15分钟，去本店的话，这里也是15分钟，去 Duas 10分钟就到了。所以如果你是去从 Duas 去新加坡做工的话，这里是一个最佳的地点。Okay. 然后附近有聊天，附近有学校，学校 Sedia 的那个 Tembi International College， 还有佩智华小学在附近。OK，还有什么东西没有讲？应该是讲完了。讲完了，看房了。OK， 现在很潮。So， 现在我们要介绍你的这一个房款哦，它只剩下3个 corner lot， 3间 corner lot， 其他单位你要都没有，已经被抢完了。OK， 不是我不要卖给你，是真的已经被抢完了。但是很幸运的，我们还有3间 corner lot， 今天我们就是重点介绍这3间 corner lot 给你们。 OK， 话不多说，我们马上进去看看，跟我来。你可以看一下这个花园，你看 OK， 花园的话是20草的地，我们从里面介绍来外面，先跟我们去看看客厅长什么样。 OK， 来来来，哇 OK，So， 现在你们看到的这个就是客厅了。OK， 这里的 corner lot 真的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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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大，我要重复那么多次，因为我已经实际看过它的那个地的那个 size 了。OK， Fancy， 你可以跟我讲一下它的 size 是怎么样的 ？OK， 所以物深是27尺吗？所以地宽也是20尺。所以外面的话，你可以在那里种种花，做一个小花园啊，这样子。OK，So、okay, 我们去看一下厨房。来，这个厨房哦，我真的很喜欢。为什么？哎，这个欧式的这个，来，我的家哦，我特地哦敲墙，就是为了做这个窗口。OK，这个窗口不是给你有什么东西随随便便丢出去外面的啊。OK， 它是让你可以 refresh 啊， OK， 空气进的来，然后你看得到外面发生什么事，你的小朋友突然间跑啊，经过的话你可以看得到啊，可以叫他进来吃饭啊。 OK， so 这边是厨房，这边是开放式厨房，你可以看得到客厅发生什么事。 OK， so 小朋友他们在跑来跑去的时候，你也不会不知道外面发生什么事情。 so 最适合我们的家庭主妇就是像 Tansy 这样子的人。最主要是、你知道我们拍 Instagramable 照片吗？因为那个阳光走进来，在那边拍你自己煮饭的那个 video， 它感觉是很好。然后这里看后面也是阳光很充足，都在这里啊，拍一下你的 cooking show 啊，是最好的地方了。你是实际用，你不是拿来拍 Instagram。拍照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懂吗？现在的人。OK， 看一下厕所。这厕所有什么特别？葡萄。那完 ，OK， 所以这个格子做好，给你放你的 shower 什么的东西都在这边。OK， 来下一个。我们去看一下这个房间，来。哇，这个房间够力了，它的这一个飞星哦，是直接面对我们的 backlands。Garden， OK， 它不会有马路啊、车啊经过啊吵醒哦。你睡觉睡到一半吵醒你，通常楼下的房间都是给爸爸妈妈，OK， 可能乐龄人士老人家居住，都他们很讨厌哦，人家有车经过啊那个地方啊，哦，每次有那么多吵料死啊，过掉它 ，OK。外面这边它实际 actual 是backless garden， 不会有那种大车经过、摩托经过，它就是给你跑步的地方。我们回来看一下。OK， so 这边楼下我们差不多看完了哦。
要给你们看一下外面 garden 长什么样啊。OK， 所以外面的地真的是超大的。OK， 所以现在三个 corner lot 哦，我大概看了一下，都差不多有2800到3000 square feet 的 land size 哦，真的是很大，你可以来建游泳池，你可以来建篮球场。你要可以养5-6条狗都可以哦，真的是乱乱跑都没有问题。So corner lot 你知道啦，大家都是要抢的啦，真的是已经不多了 ，That's why 我们才会那么去推它这个东西。好，外面看完了，我们去楼上看一下，来来来。So 这个客厅为什么看起来这么宽敞，就是因为它的楼梯也是，它的设计是直的，没有 corner lot， 所以不会遮到任何空间。上去看一下。OK。哇。我看，超级高。很细，我一上来，我最震撼的就是它的这个 ceiling height 了。它的 ceiling height 到底有多高？多高？你们自己看一下，一个门的尺寸在2x2还高过它。OK， 所以光线也是这里非常充足。我注意到哦，它这里真的是用很多自然采光的设计哦，你就算是白天不怎么开灯哦，它也不会很阴沉，整个房间它整个房子它都是亮亮的。我们看下两个小房间先好吗？好，来 ，so 这里是我们第一个小房间 ，OK， 做小房间也有它自己的那一个 balcony 阳台。Okay.哇，所以采光很明亮啊。OK， 所以我们看一下另外一个房间。另外一个房间呢，它是设计成好像一个小书房，把你要做成房间也是可以。所以一样有自己的都有那个窗口，所以光线很明亮哦。OK， 来我们介绍一下重点主人房，走吧。这个主人房 okay, 也有自己的 balcony， 而且超级大。哇，阳台真的是超大。来看一下。哦，走出去一下，哎，不可以。给你 glance 下就好了。OK， 所以看一下这个衣橱。需要买一个楼梯才可以放到。这个主人房它是有 interior design 先自己设计的啦，所以给你参考一下，其实你是可以设计成这个样子。它的这个 ceiling height 高到你能够发挥的自由度真的是很高很高。看一下那 aircon 上面还可以放我们的厨，平时我们放完 aircon 都已经满了。我看一下厕所。嘿。接受它也是 full house， OK， 它的这个瓷砖是建到上面去的，所以你不需要担心太多， OK， 所以它一起来的也是这两个是 design， 你可以放你的这个沐浴乳跟洗发剂在这边。我看到多数的 design 都顶多是一个而已，但是这边有两个，它真的是很贴心。shower screen 也是有的。这个还是一起来。对。All right。这个楼上的小客厅是只有 corner lot 才有这样子的设计， OK， 它的这个小阳台可以直直看到你的这个 land area， OK， so 你这其他的 intermediate 他们是没有这一个东西，没有这个 design 的，只有 corner lot 才有。OK， 好，那我们的介绍大概就在这边了。Pansy 可以让我们知道一下价钱吗？OK， 价钱的话你打电话问我，我会跟你讲。然后我们还有很多 rebate 的配套，然后定金也是只需要1000块就可以下定了，然后头期钱也是很少很少很少而已，你左边的 pocket 挖一下，右边的 pocket 挖一下，床底挖一下，肯定有的。
总之你就是死都不要怪说观众到底是多少钱先就对了。打通，那我想要你打电话给我妈。OK， so 你跟我们约时间 ，OK， 放心，不是莫名其妙的人打借你的电话，是我跟 Pansy 本人 ，OK， 你来看屋子也是我本人带你来 viewing 来带你来看的 ，so 你可以看实际看一下这边跟。live 我们 live video 上面的那个相差到底是多少 ？OK， so 记得 follow 我们安家的 page， share 我们的 link。如果你有亲戚朋友们对这间房子有兴趣的话，抓紧时间，真的是剩下不多了，最后三间。OK， 还有什么东西要讲？follow 安家咯，我们每个礼拜都会给你们介绍不同的屋子在 Johor。新山，所以你们可以参考一下，然后选择你的理想家园。所以我们下一次的 live 再见，拜拜。